生财之路，发财之路，新财之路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中国最具有商业气质的城市，也是中国最富裕的城镇之一，这里就是大家熟知的温州。据说越王勾践灭吴纣，开始建设了东征国，唐朝此时候改名为温州，是藏富于民的地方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很低调，印象南唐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就是到了温州市鹿城区的印象南唐。有一种说法，温州今天的商业成就啊，和他们的思想有关系。在宋朝的时候，温州的永嘉学派改变了温州人。陈富良是永嘉学派代表主要人之一，他的思想造就了温州的精神底蕴，也成为温州人的精神力量。师傅，你是温州本地人吗？温州话是什么语系啊？温州话自成一系的。自成一系的。他们说古音很重，是不是东欧以前的？东欧。东欧语。我也不是很准确的。哦，你也不是很准确。但是你温州话肯定是标准的。那肯定标准。哇，这又很嚣张哦。怎么个嚣张？就很直白啊。人家都是什么什么中山路啊，什么什么什么南什么路，他就生财之路，这是正式的路名吗？生财之路。对啊，他有南有北，你好不好？那谁都要住在这里啊。所以你今天来打卡了。对，所以要给我做一个留念。一定要。这里是温州的沙帽街。沙帽街什么意思？就是大波湾的乌沙帽，这也是他们一个历史老街。灯科五子灯科，这叫灯选法。对，这又是温州美食的聚集地。对，来到温州又是必到之处，推荐。你是把这团全部烫掉是吧？就是猪肉团，滑进去，滑肉汤。传统意义上就是一条街，它这个是一片街，就是东兴城区的五马街。一条街道古时候它是有规定那个马车的那个距离的，两个轮子的宽度。温州古城路有多大？五台马车并行。这里是温州最具历史的古街。哇，那当时温州那么有实力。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见识一下，五台马车并驾齐驱。Hello， 五马奔腾，这个雕塑作品叫五马奔腾。Because all life is one world chase. Okay, is each niche? Yes, all life. Each all life. Yes, each all life.Twice. Yes. Oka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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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